正在使用吸入激素的哮喘患者一定要记住这8个不要。第一个不要被激素2个字吓怕了。很多人一听激素就联想到发胖、骨质疏松、血糖升高，看到说明书上写的口腔长念珠菌、声音嘶哑，当场就不敢用。但是吸入激素它是局部作用你的气道，是精准治疗，剂量远远小于口服激素，全身副作用是很小的。医生是结合你的哮喘类型、发作频率、肺功能情况综合来选择药物。说明书上的副作用只是可能发生，不是必然发生。而你的哮喘反复发作不控制，气道受损、肺功能下降才是更大的风险。第二个不要擅自停药。很多人用了1-2个月，哮喘不发作了，自己就把药停了。但是这个时候只是症状暂时缓解，气道的慢性炎症还没有彻底控制，这个修复过程往往需要长期坚持，有些患者甚至需要规律使用半年以上。擅自停药就像你治水的时候只堵了表面，洪水随时还有可能再爆发，你之前的治疗前功尽弃。第三个不要忽视复诊。吸入激素虽然安全，但是长期使用仍然需要监测效果和副作用，比如定期做肺功能，查你的气道阻塞是否改善，观察你的口腔有没有长念珠菌。医生会根据这些情况调整剂量和种类，确保治疗既有效又安全。千万不要觉得我不发作就不用复诊，就不找医生。第四个，不要频繁换药，除非医生建议。不同的吸入激素作用强度、起效时间略有不同，有些药可能需要用到2到4个星期才可能充分发挥抗炎的作用，让气道慢慢稳定。刚用几天就觉得没了效果就换药，会打乱治疗的节奏，反而影响控制效果，给身体一点点适应时间很重要的。第五个不要忽视用药方法，比如像布列纳的福莫特罗吸入剂、沙美特罗替抗松吸入剂，还有贝利米松福莫特罗，这些吸入器有严格的使用步骤，比如说吸气的时候同时按压，吸完之后憋气5到10秒，用完及时漱口。方法不对会导致药物没有进入你的气管，不仅浪费药，还增加口腔副作用。不确定用法一定要问医生或者药师，当然你也可以看一下我之前发布的用药的视频，讲得非常详细。第六个，不要随意停药或者停用基础药物。很多哮喘患者同时有过敏性鼻炎、鼻窦炎或者高血压、糖尿病，这些基础疾病控制不好会加重哮喘。比如过敏性鼻炎不治疗，鼻塞流鼻涕会刺激你的气道反复发作，所以该用鼻炎的药、降压的药不要停，协同控制才可以让哮喘控制得更好。第七个，不要忽视环境因素。吸入激素可以抗炎，但是不能替代对过敏源和诱因的规避，比如对尘螨过敏却不勤快的换床单，对花粉过敏还频繁的去花虫，吸烟的人不戒烟，这些都会让你的气道持续受刺激，你用再好的药也没有多大作用，所以用药加避免诱因才是硬道理。第八个不要只依赖药物，哮喘管理需要药物加生活方式双管齐下，坚持适当运动，比如散步、游泳，增强肺功能，学会正确使用急救的吸入药物，应对急性发作，记录哮喘日记，观察你的发作规律，避免熬夜和过度劳累导致的免疫力下降。这些辅助措施和药物非常重要，缺一不可。这8个不要记住，吸入激素才能真正发挥作用，哮喘才能控得稳，好得快，呼吸更轻松。